一顿饭的学问有多大呢？花莲东华大学的绿色实验餐厅用实际行动证明，吃是最好的学习。从学校到社区，食物引发的连锁效应正在发酵。原来吃是可以改变世界的。花莲的吉哈拉爱和屏东的五沟水，他们都具有文化景观以及文化资产的身份，但是却挡不掉水泥工程的入侵。政府的硬体建设一再挑战文化保护的底线，到底台湾的文化保护出现了什么问题？当五沟面对这样的一个工程的危害的时候，它没有太多的保护力道进来，水资源丰富到这样，但是呢，青翅农场跟万金社区的废水呢，将流到我们这边，鱼类会耗竭，生物会耗竭，鸟类会耗竭。我们希望它是进入一个文化的一个体系里面，那我们经由文化景观的在地参与，然后管理这一个改变。我们都知道危机就可能是转机，但是没有走过哈，真的不知道它是不是一个转机。吉哈拉爱，一个坐落在花莲县富里乡的传统阿美族部落，在这里生活的人几乎都以务农为主。要化水的话，现在味道就很重，这个没有什么味道啊。宋雅各是吉哈拉爱的有机稻农，跟平地方正整齐的稻田比起来，他的田地很特别，一层一层的梯田，顺着山势接接相连。虽然耕种不方便，但是宋雅各甘之如饴，因为吉哈拉爱的祖先早在百年以前就完全以人工方式建立起一套完整的灌溉系统。叫我们回来要学习种田啊，这要荒废这个地点，这个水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来源。就像我们这个水圳啊，水圳已经是将近100年了，问我们的祖先阿公啊，说哎，我以前我的阿公还在做的，我们不知他们不知道啊，是他的阿公的阿公有几代了，我们不知道啊，他只能讲这样而已。我们他了解说啊，这个人是这100多年的历史了。吉哈拉爱属于鳖溪支流石厝沟溪流域，集水区面积有1040公顷，全区6条水圳，总长4100公尺，共灌溉部落里的15公顷有机梯田。水圳水源来自东海岸山脉的最高峰玛瑙漏山。而周遭地形落差大，沿着山壁开凿水圳是唯一的方法。虽然圳体大都狭窄难行，但是水质清澈，没有污染，水量丰沛，从不间断，是部落农民拥有的务农优势。那你们现在全台湾缺水，你们都不怕缺水了哈？哦，这我们的水是太好了，我们很充足的水，所以说我们像比如像我的阿公啊。他讲说我小时候跟我阿公讲一句话，你为什么不要在学校的旁边盖房子呢？像我们读书的那么累，从上上下去到学校就要1个小时就中午了。他说你就不懂了，我们在山上的水是永远不会缺。由于吉哈拉爱的水圳建设和梯田景观具备强烈的在地性和文化意义，近年受到官方的高度重视。2012年5月，花莲县政府依照文化资产保存法将吉哈拉爱登录为文化景观。吉哈拉爱这个阿美族原住民的部落，因为它拥有祖先的智慧所开凿的水圳，那还有经由这样的水圳的饮水所灌溉的这个梯田，这个在生态上是非常珍贵，而且还持续到现在的一个文化景观，这样的一个稀少性跟它的这个珍贵的文化价值，在全台湾来讲都是相当罕见的。
全台湾39处文化景观中，吉哈拉爱是唯一一个涵盖梯田的文化景观。不过让人意外的是，刚取得文化资产身份的吉哈拉爱，却被一个突如其来的道路边坡工程打乱了正起步的在地守护行动。那在这里面来讲，我们的考量就是说人们通行的一个安全需要，好，所以我们有一些明隧道的一个设置，或是边坡保护工程的一个处理，在护理的这个文化景观的部分哦，当初好像是没有公告的，不是没有公告，就是说我们早先在作业的时候好像没有察觉到。台23线的6K 900到 7K 加600这一路段呢，我们总共预计要做4个明隧道啊，作为一个边坡保护。然后至于说其他的边坡部分呢，我们去做一个挂网啊，再做一个喷子草种，那这个以绿美化的这个方式去做处理。那整个一个经费呢，我们大概有8000万，啊，那工期呢大概要1年的时间了，但目前正在规划设计中。台23线风景优美，山水绮丽，有小天祥之称，是吉哈拉爱唯一的对外道路，对部落交通有不可取代的重要性。可是预计修筑622公尺边坡的工程下方，却是百年水圳的所在地，因此在安全维护与文化保存之间，的确让族人左右为难。老实讲，事情该发生的时候，社区没有一位意见领袖愿意出来召集大家谈，因为他们怕被质疑被骂。因为传统上面都认为铺桥造路修路这是好事啊，那明明有落实，人家要来花钱来帮明隧道，你为什么不做？所以意见领袖都知道，一旦他出来谈，一定有居民说，以后被石头扎到你要负责吗？2012年12月，在县政府文化局与东华大学的协助下，吉哈拉爱居民的担忧和疑惑开始受到交通部的注意。那个按照他的设计图的时候呢，他没有把水圳列入在里面。哦，那个山一奔下去的时候，那个东西全部都在那个水圳里面啊。那水要去处理这个事情呢，就是因为有考虑到那个水圳的问题啊。甚至于这个人啊去损那个水圳的时候呢，安全的问题。好，他要等于是天罗地网的做明隧道跟那个挂网直升，那隧道里面现有隧道里面也要喷浆，基本资料不足，好，就是地形地质这个调查不足，生态景观更不用讲没有，甚至于公路底下的石门圳完全没有提到，所以这样的工程规划是大有问题的。面对环境的特性与变化，住在部落的居民最了解，以世代的生活经验提出建议，提高非工程管理的作为，是线下族人的共同期待。我们最主要是大型的机器，你大型的机器一来一定会崩，你就算有一个明隧道的话，明隧道50公尺还是20公尺，1年2年之后呢，旁边的那个山又开始崩，那你每年这样子把那个小小的石头它自动掉下来，然后你每年都降清就好了，就没事了。他们会思考说，这样的工程按照他们的经验没有必要啊，而且山你越去动它越危险啊，那以前的挂网好像也没有效果啊。开始居民就会用他的知识跟其他专家知识一起考量，然后说怎么样比较好，这样比较不好。好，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他慢慢就会有一个认识跟信心出来。从2012年的年底到2013年的3月，短短4个月时间，交通部公路总局与部落居民共进行了4次的现勘或协商。到目前为止，居民对保护文化资产越来越有共识，而施工单位也已经松口，不再坚持原案。因为我们在做的一个作业工程的时候，我们都会跟民众去做沟通，好，当然县政府就来表达说，这个是一个文化保存区，好，那我们也尊重地方的民意，我们就是针对这个部分，我们在做其他的一个考量。居民在这个过程当中，好，他更了解
他们环境的一些特性、文化景观的一个可贵，还有更重要的就是再一次启动他们一起来讨论、了解跟讨论这个事情，来决定这个事情。这个文化景观是活的哦，那在这个文化景观范围里面，它所有的改变啊，不是不能改变，但是我们希望它是进入一个文化的一个体系里面。那我们经由文化景观的在地参与，然后管理这一个改变。对吉哈拉爱来说，台二十三线的边坡工程到底是危机是转机，虽然还没有定案。不过可以确定的是，部落的主体性让文化景观在吉哈拉爱的定义与实践出现了更多在地管理的可能性。然而场景换到屏东县的万峦乡，一个传统的客家聚落五沟水却没有那么幸运。拥有完整的客家聚落与伙房文化，2008年5月五沟水被屏东县政府登录为聚落保存区。但是就在2012年年底，五沟水最大面积的滞洪区域开始被人违法倾倒废弃物。它的倾倒量目前以那种十吨的卡车来讲，大概有将近20台车的一个倾倒量。它主要的废弃物都是一些建筑的一些废弃物，包括拆房子啊、瓦片啊那种老式的，还有新式建筑的一些瓦片，还有甚至连坟墓修筑的一些废弃的这个建筑废弃物都来这边倾倒。2013年3月12日，不法业者被环保警察依线刑犯移送法办。可是3月24日，依然有人敢在大白天明目张胆继续倾倒建筑废弃物。不法业者被人赃俱获，是因为货车传动轴断裂，无法离开现场。可是就在警察与屏东县环保局处理的过程中，已经有屏东县县议员来电询问，而万峦乡乡民代表和万和村村长也亲自到场关切。那你们这个不用依照废行法来移送？他的情况是不用。为什么？别人的又要，刚才那个废弃那个东西不一样啊。可是你才过来看五分钟，你就可以确定了。啊，刚才不是他说那一堆而已吗？啊，所以他讲的你都相信？啊，刚才是。去看是还是这个干净，因为我们在拍的时候已经到了一半了。啊，对，那个是别人，那个上次好像也有做过，上个礼拜有做过。我们11点在这边的时候，在简单询问之后，环保局人员依废弃物清理法开罚最低罚金1200元。这个结果让在场人士皆大欢喜。虽说人的问题终于得以解决，可是环境的问题却无人闻问。到现在为止，废弃物依然堆置在那里。
水府沟水一共有几块湿地？两块，啊、哦，一共有两块湿地，这样了解吗？早期的时候，我们就会在我们的水田里面用人工凿井，那个井是用所谓的竹竿、竹筒子把它伸下去，然后自己就会冒出来了。尤其雨季的时候，我们的水田是真的自来水源源不绝啊。五沟水共有40座传统合院，每一个家族伙房的发展都跟水脱离不了关系。在我们的前面东边是北太武山，那在我们的前面一点是有那个五沟水的水流洞啊。哦，那北太武山的水脉呢，它经过湖流水到这个河里面呢，渗透到这个井里面，所以这个水呢，在祖先来讲的话，他应该也知道这些水脉，因此呢，他会设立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从小的时候，啊，就在这边放牛啊，哦，啊，以前都在放牛的时候呢，这个水沟里面呢、啊，很多鱼虾，哦，啊，所以那个时候真的很值得回味，很值得回味。哎，那些以前我们的长辈哦，妇女。大部分都是在这个水沟里面洗浴。充沛的地下水造就了紧密的聚落关系，蜿蜒的水圳描绘出人们的生活文化。然而，在废弃物威胁五沟水之际，屏东县政府水利处的排水工程也同时入侵五沟水的生命源头。这个沟它整个就是从那个乌拉鲁兹的永久屋部落，然后这样下来之后，会经过万金村聚落的外围，然后把原有的沟渠把它再扩大，扩大之后就沿这条沟再往五沟方向去。那现在我们看到的那个马路下方都是空的，然后有两个涵管，那旧的涵管是原有的管线，在这次工程中完全没有动到，那它就是沿着原有管线的路线在马路的下方。左手边这边在新开的一个涵管，就是4公尺宽的涵管，做一个四面沟，然后一直沿着马路下方往五沟方向一直过去。为了一并解决五沟水东北方万金村与乌拉鲁兹泰武部落永久屋的排水问题，屏东县政府水利处在2012年开始推动新赤农场永久屋基地连外排水改善工程。其中五沟水信仰中心广泉堂前方的长流水涌泉，还有五福桥以下700公尺长的湿地，都将成为污水排水道。政府官员的说法是说，反正上面都已经你自己的五沟水的污水都没直接排放了，那为什么不能让上游的也一起排放到这里来？问题是这里人口量少，所以它的水流量可以代谢掉这部分。那如果你再让上游的排放下来的话，那环境对于它的这个承受力道就不够。所以当初他们就是以这种，既然已经被污染，就让它更严重也没关系的那种思维在治理这条水沟。上面干枯了，这个地方都不会干枯了。它不会干枯，这只有靠涌泉。涌泉的话是那么清净，那么清凉，非常好。以后是不可能再有这种情形了。其实，2012年年初，邱文燕、田秋瑾、张晓峰等3位立法委员，曾在立法院召开公听会，并实地到五沟水现看预计施工的湿地环境，也和施工单位协调出加强湿地治洪、不得开挖河床的共识。可是过了一年之后，回到五沟水，却看到湿地已经被怪手入侵，涌泉也被硬邦邦的水泥完全包覆。那在这里盖水泥护岸其实是不太明智的，因为什么？这边的涌泉会不断的涌出，那会造成整个护岸的下方整个完全掏空，那护岸也容易崩塌。那天在施工，我在旁边看，他为了打一个基础啊，那水都一直涌出来啊。地下泉水都一直涌啊，哎，这是很奇怪的事呢。就在我们那个前面社区活动中心广泉堂那里，排水工程的施工
造成五沟水的生活形态产生巨变，而累积出湿地环境的生态特性也将一步步面临险境。那探景草的话，目前像我们看到这个工程所在地其实就是探景草的一个栖地，我们在这边工作期间做一些调查，发现它的那个野生植株的那个数量已经越来越少了。这边比较多的大概就是水草类和鱼类，好，还有就是濒溪的鸟类，这些就非常的丰富，还有像这些两栖类啊，青蛙啦，这些种类都非常多。就是以涌泉水流型的湿地来讲的话，居这个全台之冠。夏天的五沟水不止美，还让人惊艳，尤其水底世界的样貌，让人直接体验到湿地生态的重要性。原来五沟水的地名已经明白揭示，五沟聚落必须有水才完整。可是湿地的未来却岌岌可危，在人类世界里，文化部门听不到任何五沟水的求救讯号。我们也试图有跟文化部或文化局甚至客委会有过一些也算求援吧，就是希望他能够给我们一些支持或一些援助，那我们也没有得到一些比较正面性的支持。这让人不禁疑惑，具有文化资产身份的五沟水到底拥有了什么保障？文化资产保存法自民国71年实施以来，历经7次修正，为的就是要保存活化文化资产，传承一代一代的在地生命经验。可是到现在30年过去了，政府的硬体工程、业者的违法行为，却一再挑战文化保护的底线。以五沟水和吉哈拉爱的案例来看，台湾的文化保护工作不知道要到何时才能真正远离干涸硬化的危机。